淮河之滨，运河沿岸，洪泽湖畔，泗洪，一座与水结缘的城市，穿城而过的古汴河，夜夜笙光下，依稀留存着南船北马时的喧嚣，并行而流的新老睢河，任凭时光荏苒，滋养泗洪的职责依旧交替。42.195公里的红马赛道，每一公里都将伴着稻香河流奔跑。百里湖湾的万亩金黄，洪泽湖湿地的千里碧绿，古韵徐成的百年石青，在声声婉转的四周戏里，唱出了独属于泗洪的精彩，也发出了红马最豪情的邀约。深秋帘幕，再聚泗洪，伴着稻香河流，享受奔跑的肆意，拉着新朋旧友，邂逅最美的记忆。2024泗洪稻田湿地马拉松，10月27日，来泗洪，邂逅最美的你。